篮球你很难拿数据来去衡量一个人。任何人在球场上都有机会赢得胜利，只要你更想赢，你是最想赢的那一个，你总有机会的。很多球员问我说，吴悠怎么能打出名堂，我说有这个想法你就打不出名堂。然后还有人给我留言问我，篮球对你是什么，你把篮球比喻成什么，我想告诉他的，在我心里篮球，我把它比喻成篮球，篮球就是篮球， Basketball is basketball， Love is love， 就是你不需要再赘述它是什么东西，把篮球就当作篮球才是对的。我确实是很喜欢 LA 这座城市，因为我总觉得不够尽兴，继上次别等了还有些遗憾，所以这一次就特意的说，我们不要有什么规定的东西，就是约着球就打，找着人能训练就训练，这个更接近于真实的生活状态。哎，早时啊，几点？那应该凌晨，咱们那边。从来不倒时差，到这边马上就是当地。到了那个城市，你跟旅游团跟你说你自助游住在一个小镇里，那种感觉是不一样的。只有自由行，你才能体会到当地的风土人情，跟旅游一样。海滩终于又回来了，主要是带赵强过来了，2013年没有机会，这次终于艾索可以过来了。这条是最街头的场。赵强怎么样？终于来到了。Yeah, we played together. Yeah. How you doing? He's back again. You okay? Yeah, feeling good. And this is Morefree, so he's the leading guy. Tell me how you doing?去真正的体验美国篮球文化，然后去跟他们一起生活，你才能知道他们为什么打得比你好，可能他们对篮球的理解，包括他们对下一代的这个教育，包括他们对场上规则这种对抗的看法，我觉得这些认知是我们更需要的。要把肖强累出去了，喊叫啊！所以我认为这片土壤之所以能培育出来这么多高手，我觉得文化底蕴是很重要很重要的。I saw right here. I saw the house. 我觉得还是需要让我的球员感受到这个气氛跟文化，我相信这个能量是会有传递的。当你也跟我有同样的认知，带回到你在北京在中国的一些比赛，我相信你也可以影响到更多的人。我想做的东西可能跟大家不一样，但一定是球员们需要的东西。小别晒衣服，你搁着晒吧，敢吗？敢搁着晒会儿吗？晒完没了。印度伍德是一个一般人不敢去的街区，因为他那边离康普顿比较近，而且有很多枪杀案。说实话，这是一个标准的 hood 帮派聚集的地方，在别人看来可能连命都不要了去那种地方，但是事实上也没有传说中的这么可怕这么复杂。
My name Yodi, man. As you can see, we at St. Andrews Park, man. This is my home where I grew up at. Main thing we try to do, man, is just keep something positive going for the community. As long as we keep things going that's positive, the youngsters, they'll follow us, you know what I'm saying? Follow the wrong influence. 挺好的，这些球馆就想着在这社区里有这些球馆，说不定这些孩子无数中就会出来一个 NBA 球星。现在干嘛？现在在斗牛呢吗？ ISO 这受到这个未来球星的挑战了。大家很多人看了 NBA 什么的，包括杜兰特什么的，包括乔丹训练营或者一些球星训练营，你看他们跟小孩单挑的时候往死里虐。篮球就是这么竞技，他们从小就是你这球你没有本事我就盖死你，一个球都出不了。大家可能觉得这是粉碎你篮球梦，但实际上他给孩子心里埋下了一个篮球没有钱的，如果你将来你想打败他，那没有别的，回到训练场，对，你需要击败他。所以我觉得这种态度才是真正的篮球精神。被干了，我操！怎么着？被干了，我操！被干了，被干了，被干了！因为篮球让全世界的人们可能能变成朋友，能相聚，能在这儿一块打球，能相互理解，能成为朋友，我觉得这是非常好。人与人之间其实就是你足够的真诚，足够的友善，我觉得能化解很多矛盾跟问题。之所以产生冲突包括什么，那是源于不了解，但是篮球其实就是我们沟通的工具。所以在这里面没有种族，没有界限，没有帮派，这是一个大爱。通过篮球的方式让我们有更多的机会接触到真的不同层次的人。Over USA. Yeah. They doing their thing. We got Jeremy Lin. We got Andrew Bogut. We got Draymond Green and Derek Fisher right here. Yep. We in this thing. It's very intense. 尤其是那个拼抢篮板，每个人都冲上了。对，看完这视频就说了，他老有人嫌我老，我觉得你们不要再给自己找借口了。人家44岁大哥一步把我给秒了，对，真的是很深刻，太厉害了。再次遇见枯手，重新认识到了枯手，是我来美国此行最大最大的收获。我跟枯手在场上毫不留情，好像不认识一般，互相要把对方撕咬，而且他很喜欢，他还会去鼓励我，那甚至鼓掌说哇 I see you more free， 然后每次我进球他都会给我鼓励，我觉得那种感觉太好了。 I see you more free。篮球绝对不是令我们变得更狭隘的运动。如果你觉得篮球可能场上有些狭隘，那一定是你把狭隘带到篮球场上。篮球本身不会给你这些，在场上跟你亮肘包括什么，这都是手段，它是为了争胜的手段。但实际上你们对抗完了以后，无论是输赢，你给他的很多这些对抗，最后下来大家都是朋友，一握手大家都彼此很欣赏。我觉得这种状态才是真正的我想看到的，真的是篮球给你带来积极能量的地方。I want to play every day. You want to play every day? Yeah. Hey, yo, he said I want to play every day. Hey, Mo Free, Sunday, if you guys want to play on Sunday. 10 or 9. Okay, 10 o'clock. 10 o'clock. Okay. 10 o'clock, Sunday. Same place? Yeah, same place. Okay. All right, sure. We will remain. Okay, good game, man. 满足球员所有的想法，让你打爽了，就对了。你不是喜欢篮球吗？你不天天碰篮球吗？我让你打吐了。这就是球员想要的，每天打一场球非常累，但是还是愿意打。你有多热爱篮球，你跟我走一趟，你就知道你是真热爱还是假热爱。累死你。
但是我都成半残了，我还是想去打，那种感觉过瘾，过瘾，太过瘾了。来这儿打球也是真的热爱篮球，街头到底了。再次回到 STREETBALL， 当年打球那些人，我后来问了一下，有的被关起来了，有的不知去向。我感觉到这个在篮球场上，他们就像明星一样，很鲜活，很有激情。他们可能在生活当中是一个很不幸的人，但在球场他们所展现的东西很阳光的东西。他们天天在这打球，我都不知道他们什么来头，穿得破破烂烂，脱下来就干球。但没想到他们这么厉害，你会感觉到有的人技术很糙，但是他们不断的在抢，他们总能断球，他们总能抢到篮板，弄得我们不知道该怎么办。频率太快了，太积极了，技术太糙了。他们太积极了，首先干肿了这边，我操，就是对抗太激烈了，体力也都特别好，特别积极，然后全下快攻。本来我们也是打快，但是来到美国，对方比我们还快，所以我们就刚开始很难适应，但是慢慢的适应两三天以后，我们觉得就是可能在我们的平时的那种节奏上得改变一下。I've been playing at this park since I was little. It mean life to me because I didn't have no coach. This was my coach. This court was my coach. So I just learned myself, man, on this court. I think 体育是最好的教育，因为篮球让这些黑人远离毒品，远离了暴力。篮球在我们手里，所以我们能穿越了人种，穿越了贫穷，然后把我们所有的人凝聚在一起。哇，门都锁了！真他妈可锁了你们，可怕！从出去这一秒就可怕。关门，先扫平了，进吧。从出去这一秒就有点吓人，我操！很多人说酷瘦，又酷又瘦，那种感觉，在他那种脸上，那种纹路、那个皱纹，能画出这个人的人生经历了多少。Inglewood's finest right here on the grill. Inglewood, California, where the farm's at, barbecuing, making his food, but while he's making his something that he wanted, he's doing it for somebody else too. 这次再见枯瘦，他也很落魄，他其实过得并不是很好，他受到很多不公平的待遇，甚至现在他只能流浪到街边去住那个帐篷。但是在他眼里没有任何自卑，他是一个有信仰的人，他其实已经是最需要被帮助的人。他讨论的东西都是在如何帮助其他人。霍尔顿媳妇回家，然后自己睡大街上。啊！睡大街上。永远要记住，你来这个世界上的目的，就是帮助别人。在经历了这么多曲折的路以后，他还能在篮球场上，包括在生活当中，还能有这种很阳光、很有能量的这些地方，会让我感受到这个人。真的是一个爷们儿，就是我打心眼里佩服这个人。When I became billionaire, billionaire, yeah, it's coming, yeah, it's coming. Hey, I draw, man. Translator. Yeah, translator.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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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Not like that. Not like that. AKA, that's what. It, AKA. Not translator. Translator. This is the translator. Here it is. Hip hop.I want to do some drawings and designs for his mind. Okay. 他要给你就是设计一些东西了。All right. Whatever you want, man. 你想要什么都跟他说就行。All right. Okay. 每次到这儿先得接受这帮孩子们的洗礼，才让我们打比赛。对。到这第几天了？到这这是，我去，我也忘了第几天了，第三天，第三天。
感觉没有一天能睡得够的。其实你自己不想睡，不然的话，对不起这机票钱。适应多了，敢打了也，有信心了，不怕被盖帽，也不怕被犯规，不怕被防守，不怕被干扰，就干。我觉得攻防上适应好多了，然后我觉得冰抢篮板还要再做得好一点。可能中医讲究的就是说，我知道你怎么样了，但是我能治好你病，我说不明白，我治好你病就行。所以我觉得篮球最好的方式就是通过比赛去说话。那胜利就一定偏向于最拼命或者更兴奋、更想赢的那个人。今天第三节完了，已经都70分了，四节了，上回四节得六分，今天有了明显的进步。Hey, don't ever, ever underestimate anybody. These boys came in here, people said, oh, we got this, we got that. Hey, these boys came out here from China and did their thing. ISO put a foot in damn near our whole team's ass. Yes, he did. Yes, he did. But shit, everybody did their thing. Morefree, everybody, man. Shit, I love these dudes, man.Like I say, shit, when I get my passport, I'm coming out to China. No doubt. 欢迎大家来到2016年在圣莫尼卡维吉尼亚帕克举办的日落 LA。 我希望今天我们现场的朋友们能把这里面在美国给它变成东单的感觉，那就对了。所以我希望看到他们俩之间的内战。老规矩，我拿到球了，各位球迷，我拿到球了。来吧，裁判，你不要太兴奋，裁判，赶紧过来。最帅的富二代，对吗？哇，不是在开玩笑吗？就是这么硬。我来洛杉矶这么多次，我并不知道有这么一个选手，很高兴我能在这个平台认识这么好的高手。MOP。对，然后有一个就是小小的梦想嘛，就是说能把日落东单带到更多的地方。我也没想到第一次带到了美国，变成日落 LA， 这只是一个小小的想法吧。但是你一定要对自己的小小的想法去呵护它，而且无论谁质疑它，你都要相信它可以实现。因为昨天晚上比赛衣服都湿了，然后洗完之后今早上洗脚手干不了，因为下周还有比赛，所以说必须我们想个办法。天人晾衣架怎么样？这是我们来这儿走了大概应该第五个球场了吧，第五个球馆。Yeah, yeah, yeah.
是什么规则？打了150分，然后我们几个一队，然后加上他。整个一共打150分。对，打150打爆。跟 KP 对他的防守侵略性让我突然很清醒，难得遇到好的对手，感觉在发光，就像一个女孩看着一个名牌包一样兴奋的感觉，就全场那种侵略性防守像一个狮子一样那种感觉，就是我感觉我那一瞬间我的气势被压倒了，那种节奏那种感觉是另外一种美，跟德文不一样，德文可能是飘逸节奏，但他那种是一种基本功跟力量结合的美。所以我那会儿在出国之前我就跟少强说了，我说就是要能遇到 KP 就好，结果还真遇到。这节奏太快了，一般拿球就推进，然后一打一什么的，然后对方的身体素质也特别好，所以就我们也被拆散了，然后打不出来整体的配合，可能有时候脑子一热无谓的一打一效果很差。之前嘛，因为接球联赛我也刚刚打，就决赛打非常不错，得了 MVP， 各方面可能就非常顺吧，但是我觉得在特别顺的时候需要一些人站出来去告诉我我还差得远，我还是远远不够的，所以我觉得这次买多星让我意识到确实还是差很多，所以回去还要继续练。真正的教练我觉得就是需要说狠狠地击败你，你确实能在他身上学到不少东西。想成为大师的人不会成为大师，所有的大师一定是对这个篮球很专注，而且他们知道自己想要什么才能成为大师。有些很花哨的东西时间长了真的会腻的，所以像那些篮球大师啊，包括乔丹啊，包括什么，就是他们会越打越精简，包括科比啊，对，所以那种感觉大道若简，然后就是你越打你会发现你越经典，越打越经典，经典就经典的就套路，这是无招胜有招，你会越来越简化。所以篮球就是不断的体验，对，不断的挑战自己，不断的逼出最强的自己，逼出最强的对手。我为什么要带赵强？因为赵强他没有一个很好的机会说去真正的多打。所以说为什么我把跟 KP 单挑的机会让给了他，其实我挺想跟 KP 挑的，我更想说见证这个身边的朋友的这个成长。我跟其他人不太一样，就是这么多年不论是我做比赛还是什么，我觉得还是围绕说一个球员想要什么而做。我更愿意看到的不是说这个片子有多华丽或者能影响多少人，而是我愿意看到我带的这些球员在经历这一切以后，他们对篮球的认知，他们的视野，包括他们回国以后会不会真的是大变样，或者说有一些启发，然后他们真的进步了。我相信潜移默化，所以我也相信这个潜移默化在这次美国行影响到我了嘛，我也希望潜移默化的会影响更多的人。What's up? What? You gotta park out there. Okay. All right. Good to see you. What's up, guys? Hi. What's up? How's it going? Nice to meet you guys. Mike, Morefree. What's up, man? Nice to meet you too.这就是我高中时候期待的，就是梦想当中球场，真是期待的馆，梦想当中，仅次于买库尔，真比买库尔来好，真的。
当时在这儿住了两个多月吧，然后每天都陪我这个兄弟麦克来在这儿练球，他在这儿是当地的教练，很多回忆，然后很开心还能把我北京的这些好朋友吴悠啊、赵强啊，把我们几个好朋友在这儿跟他们打一场，我觉得蛮有意义的吧，都是我的好朋友。我们驱车到了一个很小的一个城市，那城市感觉农村的农村，乡下乡下，然后突然出现一个很豪华的一个高中球馆，一进那馆，大老虎头 logo 非常吸引我，那个地面跟镜子一样亮，太喜欢了。然后去跟那会儿在美国帮助过小编的这个人，非常热情，感觉这个人特有活力。My name is Mike Benias. I was born and raised in Las Banas, and I'm a 出生长大。I'm a third generation coach.And I was where the 17th. I was born. So this is very unique. Like you can, you are not going to buy like anywhere. I know. Only for our players. I know it means a lot to you. Yeah, this means for me 20 years of my life. I know. Like without you, I won't have this jersey. I won't be this one. And, yeah. Love you, man. I'm happy for you, brother.怎么说呢，其实我觉得热爱篮球的人都会有一个篮球梦，球衣本身其实并不重要，最重要就是这份情谊吧。所以我记得那会儿我住他家那客厅，他在那个黑板上给我画一个山，然后上面写着 NBA， 他说有很多 so many ways to getting there， 有很多路，他说有可能别人你永远都打不进 NBA， 但也有可能你有天会在 NBA 工作，也可以同样给人们带来正能量。达不到，达不到并不重要，这个重要是在这过程中你自己能够学到什么，能够提升到什么。不管走到哪儿，有朋友，然后有这些兄弟们，我觉得是一个很温暖的一件事情。我觉得这才是篮球的魅力。我觉得篮球也是一种语言，这是我走到世界各地的一种通行证，通用的。对，我走到哪里都能交到朋友，走到哪里都能找到对手，篮球就是最好的语言。如果你想表达自己，想证明自己，篮球就是最好的方式。纯粹的东西没有目的性，就是纯粹的东西它就在那儿。就是莲花为什么白，它就是白的，它本身就是白的，对不对？淤泥为什么黑，它本身就是黑的。所以说篮球为什么圆的，它本身就是圆的。所以我们就回归到最简单的，我想打球了，我想交流了，我想去美国体验一下文化，那我们就背包就走吧，就这么简单。俩人一边吃一口来，吃别磨球的，饿得不行了。所以最篮球最纯粹，而且是没有目的性。今天约着球就打球，没约着球我们就逛商场。这个篮球就是生活，生活就是篮球，这就是我们的写照。我们在北京也是这样的球员，那我们去到美国也是做这样的球员。我觉得这才是一个 bowler 应该做的事情，就是我们不是篮球嘉宾。我们不是参赛球员，我们是热爱打球的一群年轻人，做着自己想做的事儿。叫你们小瞧我，这就是你可以说它是纯粹的，你可以说它是对篮球的，所以这都不重要了。